你撒娇的问，你撒娇，哪是修手机教哦？他妈补孩子教拿去弄，1分钟帮我打懵。我的天哪！这是认识了哈，我们现在来到双溪站，你们晓不晓得那个双溪站是哪个位置？江北区美和家园双溪。他为啥子不改个玉溪啊？我整那个版本是那个位置，我们是头回来哈。那小子在那里面，啷回事啊？那小子有一台 iPhone 14 128要给我们回收，2000多就换14 Pro，14换14 Pro， 它们有啥区别吗？因为14 Pro 它是带高刷的，14是没高刷。走嘛，啥情况嘛？好偏僻啊！我这吃饭的地方都没得，都说吃点饭很安逸嘛，是不是？糟了，好像是豆豉头进去哦。老是跟他们开两叉不对呀，啷回事啊？我打电话问他，他们导航他往前面开，啷回事啊？喂，哎哥，你们那个是不是要过来进个桥的哦？哎，这边等我嘛，我出来嘛。哦，要的嘛。你们有吃饭的没得？那边有个上面有个烧烤的。我烧烤的我懒得去，你屋头有吃的没？你给我带点吃的出来。这哈儿没啷个吃的的。你啥子？有瓶红牛喝不喝吧？啊，可以，谢谢你啊，你真好。好，哎，老子我遭了，那天隔个那个蛇气袋，老子饭都吃不下一天，我遭了，遭不准，哎，这是啥车嘛？其实我一直在想一个问题哈，为啥子想那些共享单车放那哈？为啥子没人来偷这个轮胎呢？耶，咋走？车辆未解锁，请您扫码骑行。那个取不出来。必须要解锁才可以把这个取出来。以前有一个共享单车叫那个 OFO 嘛，还是啥子那个小黄车？那个小黄车最开始出来的时候哈，它铺垫是铺垫在重庆大学城那边的，学生比较多嘛，都铺垫在那边。但是后面都直接倒闭了，它有公司，可能流行押金还没退出来，是不是啊？那个倒闭了的，没得了。现在都是美团的小黄车，包括那啥个小黄车我不晓得哈，那不是小黄车哦，那是滴滴的小驴车。那时候。大街上随处可见，那些老太婆老头儿直接把自行车卡轮胎那个卡子直接给它夹断，然后拿回个人自己开。有些都是直接把那个车身的颜色啊给它喷成黑色，喷成其他颜色，都这些老头老太婆拿去开。大街上随处可见，河里头也有，超龙里头也有，啊那个吊牌上面也有，那儿也有，那儿也有，说到倒闭了，没做走，我也不晓得为啥子哈。现在出来的都是像美团的车子。我在想个问题，他为啥子他不早啊？比如说这边要做这个生意哈，比如说别有些就专门把那个轮胎给它下整那反正他为啥子没得我不晓得。但现在他们是把这个生意做活了的，美团是把这个生意做活的，那小黄车、共享单车。哪个桥啊？那个灯是和美家园的嘛？里面那儿不是有个桥要进去吗？是不是嘛？啊，那边有个桥。对呀，你要往桥那边出来呀。你不会在上面那扣扣那点吧？那你定没定错哦？我看一眼啊，我查你的。哦，你再看一眼。哎呀，啷个定到那边来了？你定的嘛？我在那边那个门那边，他那个桥是那点儿了。那个进来的时候，那个不是有个桥嘛？你里面那个里面那你往那边走那。那个里面，给我搞混了，我那个里面都是你们那个屋哦，都是石洞那边吗？我哪晓得是几栋啊？你和美家园的，你往那儿走嘛，你看，你往那儿走，你从那儿出来嘛，哇，那真的越说越懵逼啊！我操，2圈我儿童。你那个，你用的是不是苹果手机？啊，好，我挂了，我给你打视频过来。苹果手机有个功能哈，可以直接读内门，都可以接视频。哎，来了，看好高级，不用加微信就可以了。来看这些啊，来，那个桥，看到没有？我操，好远！走过来嘛，我等会儿送你回去哈。那个定位发我一下呀，我直接开车过来。那种哪个发定位嘛？哦，可以发位置。我靠，苹果手机太牛逼了，我儿哈，还可以直接发位置，看到没？从那点加号，位置，点击可以发，太牛逼了，我儿哈，看不得？哦，有位置，我看到。来，你过来，你直接过来，好，苹果手机这个功能牛逼，好，拜拜。那你看嘛，那是他个人自己把这个位置发错了，我这儿照2、3圈儿。烦死了！是卖手机的吗？你把口袋找找。长太帅是吧？哪回事？手机遭我。说出你故事，啷个遭了嘛？都是开车100多码，然后一不小心死亡摇摆，结果一下车翻了。死亡摇摆？你开啥车？机车啊，啥牌子？顺风。好钱啊车1万多呀，买了个250。哦，才1万多啊！我有19、20万呢。政府无人，他开了好多码去了？110哦。你打开啊？在哪儿开啊？上面那一段路吧。开110多？啊。死亡摇摆啊？你摔下来啊？你要上好啊？都是说还活起啊。呀，说你意思带个装备是吧？都只戴个手套。头盔啊？头盔戴起的啊。头盔打没得？头盔没有。头盔没打。问题没得好大的。耶，你办打没得？身体还好。
都是身上擦上有点多。你当时死亡摇摆的时候，你当时心里在想啥子？玩到啥？有没有跑马灯脑壳里面？甩得很快，没得那种感觉的。我记得我小时候应该是读3年级还是4年级的时候，夏天不是去洗澡嘛，我本来游不来泳噻，我在哈哈哈哈哈，我有狗泡那种哈，大概是跑那个距离，刚好那个河里面有个洞洞，很大很宽，我跑，我说哎呀好累，我歇会儿，一伸啊一歇，捅压跌下了，我游不来噻，啊找救命，那个跑。脑壳里面当时在跑马灯了，你都已经在开始回忆了，就是濒临死亡的时候你会回忆。正儿八经的，我经历过一次，都搞黑着了，我现在怕水。拿那个手机当时直接打个下的。没有，当时车在前面走，我人在后头滚，然后后头我再去看车，我还看到滚了一截的啊！哎，当时一路火花带闪电，那个车滚了好远大概？差不多可能我人在那个位置，嗯，差不多可能滚到那个车那种距离。那车报废没啊？车子没有。哎呀，说自己个人自己车啊，哎，有点心痛哦。爆的呀！哎，那个车子烂个都无所谓，只要是人没问题的。我去看手机子啊，我才看到手机飞出去。我手机直接飞给出去了。哎，手机子要导弹了。你买2手的吗？没有，我去换了个后盖，结果他后盖给我换成内比扬，他说那个14的后盖比较能换。吹，是需要打乱说，那没技术比较难换的。iPhone 14 128，过来看一下。没有256，找了。蓝光里面这个，这主板已经虚焊了，主板里面想都不用想了。啊，又低着弯，我右边弯了低着，两个镜片都没蓝光，那个蓝光花，那个蓝光更花。那后盖看得假的看嘛，现在他们收嘛，这个，这样收。他现在是不是用条关机哦？没有啊，没有啊。正常用。iPhone 14是 A7 国行，256G，电池糖维修，78的电池。来吧，3月5号连续重启2道哈机器，21SETC 那个还不是重启记录。3月5号，今天3月9号，前2天是重启了的这个机器。现在还在盘里的货，那个25年3月5号12点的时候着了的，主板虚焊了。所有手机它那个相头儿，你从表面看，它会看到一层浅浅的蓝光。那么那个蓝光它有啥作用啊？比如说这台手机它2个蓝光都着的噻，我们现在打开相机，我们可以看到哈，它已经拍不清楚了哈，拍它是模糊的那种，已经是拍不清楚了。那个叫蓝光。比如说我们前相，我们正常前相拍出来，比如说是这种感觉哈，但是它的后相拍出来是这种感觉。就相当于说它那个蓝光都着了，修复一个蓝光成本都差不多是2-3百块钱，那个蓝光哈都很贵。我可以跟你说哈，那个主板包照，你摔了大概好多天了？可能有1个星期吧。你之前后盖啥锤的？都是骑车那哈儿一下摔烂的。啊？哎，然后我才去换的后盖。后盖换了，他都没有那个？他工程税呀，所以说没收后盖钱。但是我去换后盖，有个最搞笑的。他个人在那拿手机在那搜 iPhone 14那个后盖啷个换，他妈我个人都在笑。那你给他换？你会儿他要换都已经换了，他个人都已经拆呀。你会儿也是个人才，我儿换后盖没花钱，意思是？哎，他换成内比扬。我拆开看 iPhone 14系列哈，拆主板看是拆后盖，来我们拆开看下主板里面啥情况了。老子头回把看了起把后盖换成那样的。我呀，说他是给打502.9嘛，那个紧哦。打2换了，他这个是给说好钱了，200多。他意思注意在这儿结束了，意思是。那个后盖成本结合应该是15块钱，太便宜了后盖。打全是胶，我啥胶这是？苹果14它有点搞扯哈，它是从后头开。哎呦，那种啥意思哦？他吃了糖嘛，有人我没洗手那种的嘛。天哪，我让打个胶，打到主板去了，他们都。他换后盖，他没有把镜片给换了啊？啊，他说那个镜片太厚啊，瞧不开。都没换换了前面那一个。那个扯啊！他换了后盖，为什么不换镜片？你啥胶你问？你啥胶？2分钟才给口罩的。2分钟？那个胶是补孩子的胶，哪是修手机胶哦？还把补孩子胶拿去弄，还白色这个。都那个2分钟把我打懵，老子头回儿热醒，我然后拿去补孩子胶来弄。哎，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那机器当时打算买的，那机器没有修过，那是主板是原的。哎，人才呀，我儿哈，真的。来，兄弟们，你没见过修手机修后盖用那个海胶去压没得？那不是修手机那个胶哦，那是海胶哦，真牛逼，胖臭。哎呀，弄到资料，哎。iPhone 14 Pro 256G，
，10,000多，成色新的口卡，没有动过任何一个螺丝，纯原装不漏气，巴巴适适的，好安逸嘛！你看嘛，这机器，我木头机器看嘛，巴巴适适的，拔升嘛，来，还有，我吃点，谢谢。也走够了是吧？刚好啊。你小子真，你小子安逸哦！你文处处人好，你月起码挣2万哦。啊，挣2万我都不在那里干了，我操！谢谢小子送的红牛啊，喝点。我喝不得，我收点。做完小手术可以喝红牛嘛？他没说可以喝，不可以喝的嘛，喝哟哎。先喝水有点漏，不晓得哪回事。你退，水一点。哎，小子，耶，兄弟，你这个，我突然想起个事情，我要在那2个月哈把我的车子改了，包围前面哈给改了，那个标改成黑色的立标，车裙给车裙不要车裙给排飞出了，然后那个屁股改这些屁股前面包给改过。排气啊，改个排气。我在网上求个二手，有没有二手？你们那个163 S 的套件拿来我来改起。你给我整个那个炸的排气，有没有那种有二手的？拿来我把它装起。今天我必须要改啊，那车是看太熟了。求一个，然后啊再求个重新啊改装很牛逼的师傅，有没得？帮我介绍一下啊。我的预算是7000块。如果说加一套排气带阀门控制的排气啊，一个达不了。有没那种预算的？我那个预算都是那种。我现在哈，我的那个短视频账号上面哈有5000多，我那2-3天再直播几天，凑到1万，只要凑到1万那个哈，我马上去改。求一个啊，看重新有没得？我想改得很了啊，那个车子太熟了，你啷么对车子，车子啷么都对你，所以平时哈要好好的爱护它，和耍朋友是一样的，爱人如养花，你爱它，它的漂亮，是不是？可惜。2万元，感觉怎么样？感觉会重一点。肯定嘛。质感这个叫 OK 了，高膜和那个都贴起了哈，谢谢支持兄弟，谢谢感谢，你要长得多帅的嘛，你要戴口罩小子一天，射空，拜拜。好，兄弟们，等我拿下 iPhone 14 128那个机器，你猜我好钱收回的？那个机器主板要找哈，那个机器发送哈，卖了起到时候翻车不得了，我儿的。像我们做互联网的，要的是个口碑，一旦那个机器有滴点猫腻，或者说有点哪不对头。我们都不能卖客户，如果说一旦卖给客户啊，哪怕是你提前给客户说好的啊，兄弟，那个手机啊它是换了后盖的，啊之前都打了的，但是后面一旦出现问题，那个客户都对你没得那种信任了，钱也没挣到，客户也损失了，所以那些机器我们是不得出给客户的。